阿里巴巴的创办人马云，他在一次讲学的时候呢，他就说他曾经在日本呢去游览的时候呢，他经过一间小店，咁咧佢睇到门口咧就挂住一个牌，喺上面写住庆祝本店152周年嘅店庆。于是咧佢就好好奇啊，咁去望一望啦。佢睇下啊，呢间小店竟然咧有152年咁耐。于是佢就走入去铺头嗰度睇一睇啦。佢望一望嘅时候，啊！呢間鋪頭其實係好細嘅啫喎，面積咧都唔超過20个平方米。喺裏邊咧有一個老公公，有一個老婆婆，佢哋咧喺度整緊一啲嘅糕點。於是咧，馬雲就同呢個老公公講啦，佢話：啊，你哋間鋪頭有152年咁耐嘅啦，咁。咁呢個老公公咧就話：係啊，我哋開咗152年嘅啦。我哋啲糕點啊，仲係供應俾日皇嘅家庭嘅添啊，咁。咁咧，馬雲聽見佢就話啦：嚇，你哋竟然供應啲糕點俾日皇嘅，點解你唔搞大啲啊？開大啲間鋪啦，咁啊。呢個老公公咧就話啦：佢話哦。我哋而家幾好啊！我哋咧一路以嚟啊，都係喺呢一間小店裏邊做糕點嘅。我哋都係好享受，同埋咧好樂於喺裏邊嘅去服侍。馬雲就好好奇咁又再問佢啦。佢話：你啲仔女喺邊啊？原來咧呢、這個老公公老婆婆嘅仔女咧喺京都大學嗰度讀緊書嘅喎。不過咧，这个老公公说呢，他的仔女毕业之后呢都会回来继续去开这间店铺，继续去成全下去。马云听了之后，他觉得很感动，他看到他们呢很过得很快乐，很舒适地去继续这间店铺。这间店铺一对的老板夫妇，他们呢带着一个使命感去将这间的糕饼店代代相传咁样延续落去，佢哋乐在其中，连马云呢都俾佢感染咗。今日我哋睇嘅经文呢系腓立比书1:1-8，都系讲一个咧喜乐嘅经验噶。不过咧，保罗就唔似呢间糕饼店嘅老板佢哋咁自由自在啦。但系点解保罗仍然可以咁喜乐嘅咧？让我哋咧去读今日嘅经文啦。今日咧我就冇预备 PowerPoint， 咁啊，请大家咧攞出你嘅程序表啦。喺程序表嘅内页已经印咗经文噶啦。如果冇嘅咧，如果大家未攞到程序表嘅，或者可以举手，请司事咧俾你哋嘅。如果大家都有咧，咁今日我拣咗嘅经文咧系新汉语译本嚟嘅。咁请大家一齐去读《腓立比书》1:1-8，预备起。基督耶稣的仆人保罗和提摩太，写信给在腓立比、在基督耶稣里的所有圣徒，以及各位监督和执事，愿我们的父神和主耶稣基督赐予你们恩惠平安。我每逢想起你们，就感谢我的神，每次为你们大家祈祷，我总是怀着喜乐的心祈祷，因为从头一天到现在，你们都有份参与福音的工作，而且我深信在你们中间开始了那美好的那位，必会继续到底，直到基督耶稣的日子，把这工作完成。其实我对你们大家有这样的想法是理所当然的，因为我经常把你们放在心上，无论我是在捆锁之中，还是为福音作辩护、作见证，期间所得的恩典，你们都与我一同有份。我是怎样以基督耶稣的心肠切切想念你们大家，神可以为我作见证。
在我们看经文之前，让我们去看一看这个历史的背景。腓立比是一个位于欧亚交通重要通道的城市来的，而且附近有金矿的，所以它是马其顿首要的城市。因为腓立比是一个军防镇，犹太人或者其他的商人都很少去这个地区的，当地的人口主要就是罗马人和希腊人，他们的宗教活动、他们的宗教背景都是比其他的城市简单的。在《使徒行传》十六章那里就记载了保罗他第二次的报道旅程，就是去到特罗亚那个地方的。他在那里就见到马其顿异象，在圣灵的带领感动之下，于是保罗和一行人第一站就去了腓立比了。当地的犹太人不多的，保罗就在那里住了几天，经过几天的考察，他就在安息日那里去到城外的河边，见到有一班的妇女在那里举行祈祷会，于是他就向这一班的妇女去讲道了。其中有一位的外邦女人，她的名字叫吕底亚，她是卖紫色布的。当日这位女士她就全家人信了耶稣。腓立比教会开始的时候，就是在她家里去有一个家庭聚会的了。当日教会的初营就是这样开始了。保罗和路加一起去参与这个的旅程，当时路加他就留下了在腓立比教会那里去服侍、去牧养这间的教会。因为路加他都是外邦人来的嘛，所以他去牧养的时候是非常之适合。后来保罗在他第三次的报道旅程里面，也都曾经去探访腓立比教会。自从保罗离开了他们之后，就去到帖撒罗尼加那里去服侍、去侍奉。他们腓立比教会都一次两次这样将奉献送到去帖撒罗尼加那里。后来保罗又去了哥林多教会那里去服侍，腓立比教会仍然都继续的去服侍他，去收到腓立比教会的奉献。保罗可能大家都会记得啦，保罗他不接受哥林多教会的支持，反而他愿意去接受腓立比教会的奉献，反映出保罗和腓立比教会他们的关系是特别的亲密的。不怪得知保罗他一想起腓立比教会就会充满喜乐了。其实保罗是不是因为腓立比教会跟他friend过打band，还有又时时奉献给他，所以他一想到他们，想起他们就会很欢喜呢？等我们看看经文怎样讲。在第一、第二节那里，经文这样说：基督耶稣的仆人保罗和提摩太写信给腓立比，在基督耶稣里所有圣徒，以及各位监督和执事，愿我们的父神和主耶稣基督赐予你们恩惠平安。在这两节经文里面，保罗是一个很简短的问候里面，他提了三次耶稣基督。他说自己和提摩太都是耶稣基督的仆人，写信给腓立比教会所有的圣徒。大家有没有留意到在经文里面，他还专门去提到腓立比教会的监督和执事，这两个岗位在其他书信都没有提及的。他的意思就是说大家是自己人，是在主里面一家的，一起做基督的奴仆。哥林多前书七章二节都是这样讲的，其实哥林多前书都是保罗写的嘛。那个经文这样讲：因为作奴仆蒙召于主的，就是主所释放的人；作自由之人蒙召的，就是基督的奴仆。就好像我们团契这样，
我们呢全部都是主的仆人，各按各职彼此配搭的去侍奉。我们有些团友呢就做司事啦，有些团友是负责敬拜，有些团友呢又是预备红白仪式的礼物啦，或者是花篮的，有些团友呢就安排社关的活动啦，我们又一起的去参加深度行，去老人院，去老人中心，去服侍啲长者，同埋呢有时又会去探访屋邨嘅居民等等。我哋真係呢一条心咁样去服侍神家。透过呢啲嘅侍奉，我哋喺主里面嘅情谊真係好 friend 嘅，而且仲係一家人，係弟兄姊妹添。唔单止一起服侍嘅团友好 friend， 係一家人啊，我哋团契呢仲有一位嘅宣教士喎，佢虽然呢同我哋天各一方，但係我哋都係心连心咁样去服侍神嘅。我哋每一次团契嘅周会都会为到佢去祈祷㗎喎。最近呢我又同几位嘅姊妹啦去探佢喺当地去服侍，我哋返嚟之后都收到姊妹嘅信息，佢话呢佢啲朋友都好羡慕佢呀，因为呢每一年团契都有弟兄姊妹去探望同埋去支持佢。我哋呢位嘅宣教士嘅关，我哋同呢位宣教士嘅关系真係同保罗同腓立比教会一样不遑多让㗎。我哋一样係一起同作主仆各司其职。唔知道大家喺团契里面你哋嘅侍奉係孤军作战啦，係各顾各咁样去服侍啊侍奉啊，亦或係呢彼此配搭各司其职嘅呢？第一二节就让我哋睇到啊，我哋喺主里面呢係一家亲一家人嚟㗎，我哋都係一起嘅去做主嘅仆人各司其职嘅。我深深相信我哋嘅宣教士都会感觉好温馨，就好似保罗同腓立比教会一样。难怪保罗喺下文就提到，每逢佢谂起腓立比教会都会好喜乐嘅。保罗咁喜乐，除咗佢同腓立比教会咧系好 friend 系一家人之外啊，仲有冇其他原因嘅咧？等我哋咧睇下三至六节嘅经文啦。不如请大家咧同我一起读出呢段嘅经文啦。请大家读第三至到第六节。每次为你们大家祈祷，我总是怀着喜乐的心祈祷，因为从头一天到现在，你们都有份参与福音的工作，而且我深信在你们中间开始了美好工作的那一位必会继续到底，直到基督耶稣的日子把这工作完成。谢谢。在第三第四节，保罗呢就提到他是每次和每逢，这两字的开头都是用这两个字去开始的，即是说呢保罗一提起腓立比教会呢他就灵舍不同的了，他会又感恩又心情开朗。大家去想一下，其实保罗在一个什么的状况里面啊？他是坐紧监，他呢被监禁在一间房里面，他不可以自由的行动，甚至呢是24小时都有人呢有一些的士兵啊，用锁链这样呢三班制这样呢跟他锁在一起，他呢去到哪都被人监视住的。大家试想一下，有时我们病了哇两三日出不到街都会闷闷不乐，好不开心，是不是？何况保罗他是失去了自由，他在这个境况里面还不是因为自己犯了什么错而要坐监添。为什么保罗在这样的环境里面还可以这么喜乐的呢？是不是因为腓立比教会是他创立的呢？亦或是腓立比教会成日都奉献给他呢？好想请大家去想一想啊，教会最重要的使命是什么呢？是慈惠？是社关？
是去探病，抑或是去老人院探访，或者是去搞青少年的活动、儿童主日学。弟兄姊妹，通通都不是。请大家看看第五节就会明白了。第五节说，因为从头一天到现在，你们都有份参与福音的工作。亲爱弟兄姊妹，教会最重要的使命当然是传福音，叫人得救恩得救啦。福音工作是教会最重要的使命来的，亦都是这个生死有关的使命。教会如果不去传福音的话，就好像我们开了一间店铺，我们有人来买东西，我们就跟他说，哦，我们店铺的东西呢没什么特别的啫，啊，你去街头的二叔公间铺买，或者呢去街尾的心记那里买，或者呢去其他的店铺买，都是一样的啫，没什么所谓的，帮不帮衬都不紧要的。如果我们真是这样的话，就直头是没了开这间店铺的原意，还有没了使命了。腓立比教会呢不是一间这样的教会。在今个月头一个主日， Stephen 牧师呢讲到，他讲到呢，神白白地赐给我们恩典，我们得到恩典是要付代价的。就好像他小学的时候，老师奖励他送了一副 puzzle 给他，他都要用时间来砌啦。腓立比教会就是一间呢，是有一班很愿意付代价的门徒去组成的教会。我今天就选了呢新汉语译本这段的经文，让我们更加明白，更加容易地去明白保罗讲的什么。腓立比教会是一间呢，不是得闲就传下福音，或者呢有心情才跟人讲下耶稣的教会，亦都不是说没时间就什么都不做了，没心情呢就悭返啖气。相反呢，保罗说他们呢是从头一日开始，即是说呢从他们初信主开始，他们都是很积极地去传福音，都是有份呢去参与福音的工作的。在第五节那里呢就讲到，腓立比教会有份参与福音工作。有份参与这个字呢，原文是 koinonia， 是团契的意思，团契的英文呢就是 fellowship， 即是说呢一班的门徒啊坐在同一条船，是向着同一个目标去进发的。无论保罗是不是跟腓立比教会一起，他们都是福音的好伙伴，一起的去将福音去广传。所以保罗呢每逢想起腓立比教会呢，他就会感谢神，每一次为到腓立比教会去祷告，他呢都是怀着一个很喜乐的心情，很感恩的心去为他们祈祷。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保罗一想起他们，就会想起他们呢由开始到现在一直都是很兴旺福音，所以他就真的从心底里面开心出来了。因为腓立比教会呢就好像他一样啊，怀抱着一个神好喜悦的使命，而且呢还是乐在其中。我在教会里面呢都参加了很多期的三福报道训练的。三福呢是我很喜欢的侍奉来的，因为可以拯救灵魂嘛，实在呢是一个很开心的侍奉。我出了队都很多次的了，我都忘记了有些什么人信了主了，即有些有接触就知道了。最近呢我又遇到一位弟兄，他呢见到我就跟我说，他说我妈妈都是你带他决志信主的，他现在呢在长青团契那里成长得很好，他还做了组长添。我听见呢都很开心。我今天呢预备这篇讲章的时候呢，我就在想，我说是的，我又想起这位的长者啦。我想我好像次次都是提起他，提起他呢信了主之后呢，他整个人都变得开心啦，还有呢以前就苦口苦面的，现在呢就好像莲子容的厚面了。我想想不行，
我好似成日都系讲呢个例子，我要谂下一啲新啲嘅例子。啊，好感恩啦，神咧就俾咗我一个好好嘅例子俾我谂到。其实我入咗职恩福做童工啦，就三年到啦。咁我喺两年前咧，我就参加咗三福嘅教师训练啦。咁每次參加呢一個密集課程咧，都要出幾次隊嘅。咁我嗰次嘅訓練咧，我就出咗三次隊啦。咁我邀請咗三位姊妹信嚟聽福音喎，同佢出隊。哇！三位都缺咗字嘅，我真係開心到不得了。咁啦，其中有一位姊妹咧，佢就係翻我當時帶嘅團契嘅。咁喺團契裏邊咧，佢喺度一路參與啦，但係佢就未缺字嘅。咁所以咧，我就邀請咗佢同佢出隊啦。咁我當晚咧，佢就缺咗字，咁佢繼續努力咁樣翻我哋嘅團契啦。佢喺團契裏邊咧成長得好好啊，佢好積極啊，佢都未上曬三寶啊。咁咧，姊妹就同我講啊，我想去堂校嘅事工服侍啊。咁我就同佢講，我話不如咧你上完三寶你即係自己嘅靈命生命成長得多一啲先，然之後先去服侍啦咁樣。啊，姊妹咧好信服喎，佢咧好願意嘅去接納我嘅意見，咁啊繼續嘅喺團契裏邊去成長。佢今年年頭啊，仲洗咗禮添啊。其實咧，我每一次去傳福音咧，真係咧都好開心又滿足嘅。其實無論對象係咪信主啦，我每一次都經歷到神與我一齊嘅去同工。大家唔好以為咧，我哋嘅對象唔信主，就係神冇同我哋同在，或者神冇做嘢喎。其實神一路都去帶領緊，就算嗰個嘅對象佢冇決志。神都是跟我们一起去同在，神呢不断地预备着人的心，祂不断地去灌溉人的心田，到适当的时候呢就会感动人去相信祂，给人有收割的机会的了。保罗啊，对这一点都是深信不疑的。我们看看第六节啦，请大家找出经文一起去读第六节啦，看看保罗怎样深信。预备起，而且我深信在你们中间开始了美好工作的那一位，必会继续到底，直到基督耶稣的日子，把这工作完成。是啊，保罗他深信，即是说呢，他很肯定地去提醒我们，在你们中间开始了美好工作的那一位，必定会呢继续到底，直到基督耶稣的日子将这工作完成。在你们中间又可以译为在你们心里面，在我们心里面那一位呢就是耶稣基督了。他在我们一信主的时候那一刻就开始在我们的心里面，他也都跟我们一起同工，只要我们愿意实践大使命，耶稣基督一直都是带领着我们，一直他都是去带着我们，直到他回来的日子。在这个过程里面，只要我们尽心地尽力去侍奉，无论得时不得时，神都会为我们去完成他所作的工的。他看重的是我们的忠心，就好似哥林多前书四章二节嗰度有提到，所求于管家的，是要他有忠心。我哋就系神嘅管家，只要我哋咧忠心嘅去服侍，无论结果系点样，神都会包底嘅。有时我哋侍奉嘅时候咧，会遇到一啲嘅难处嘅，就好似栽培初信者咁啊。我咧係喺栽培部嗰度服侍嘅，咁我係栽培部嘅童工啦。咁有好多機會聽到栽培員佢哋去分享佢哋喺栽培上面嘅掙扎嘅喎。咁咧好多栽培員都會分享到啦。佢話啊，好擔心啊。當 Vicky 派咗小羊俾我哋嘅時候咧，唔知約唔約到小羊。咁又好擔心咧。可能栽培小羊栽培到一半，哎呀夭折咗，約唔到佢咁樣。
我哋侍奉咧都会有好多嘅担心。最近我就听到一位资深嘅栽培员佢嘅分享，佢咧栽培咗20只小羊咁多噶啦。咁咧佢喺栽培嘅侍奉里边咧，好委身去服侍啦。佢有好多嘅经历，佢遇过唔同嘅小羊，有一啲咧就好顺利嘅，但有啲咧都带住一啲嘅问题嚟噶。例如有一只小羊咧，就是冇乜时间观念噶，咁啊每次约佢嘅时候咧，佢都会迟一啲迟到咁样。啊，有一次咧，佢约咗嘅小羊咧就迟到咗成大半个钟头。咁佢约佢星期六晚同佢做栽培噶嘛，佢迟咗到啊，就令到呢位栽培员咧失晒预算啦。佢屋企咧可能成家人等佢翻去食饭啦。咁呢位栽培员咧就为呢件事去祈祷喎。佢咧就鼓起勇气去同呢位嘅初信者咧去讲翻，分享翻咧佢自己嘅感受啊。佢劝喻小羊咧，话俾佢听，佢话啊，如果咧你知道会迟到咧，请你咧做一啲话俾我听，等我咧可以有好嘅预算。因为咁样啊，即系呢位嘅小羊听咗佢嘅分享之后，神咧其实系好信实啊。神真係聽咗呢位栽培員嘅禱告，這個嘅初信者咧，佢後嚟咧就冇再遲到咯噃，仲咧好好咁樣去完成咗呢一個嘅初信栽培。神真係好奇妙噶，當我哋咧願意去信靠佢，就會經歷到神嘅同在同埋同工。就算我哋係幾咁唔掂啊，或者咧遇到啲咩嘅難阻，神都會去包底嘅。弟兄姊妹，不知道呢，你们现在去在侍奉的里面，是不是都正是遇到一些什么的挫折，或者对神失了信心，以致呢令到自己觉得很失落，不想再侍奉，失去了侍奉的喜乐呢？弟兄姊妹，我们是可以 keep 住好喜乐地去侍奉，而且可以作盐作光的。因为第六节嗰度话俾我哋听啊嘛，神系一直嘅看顾住我哋，佢嘅看顾系有始有终噶。只要我哋咧积极咁样去兴旺福音，就冇有怕，因为有主包底。而且当我哋深信神会包底嘅时候，就遇到困难挫折，我哋都能够好喜乐咁样去侍奉啦。亲爱弟兄姊妹，头先我哋睇咗，我哋喺教会里面嘅使命系各司其职，都系为咗兴旺福音去实践使命嘅。就算我哋遇到困难，神都会为我哋去包底。保罗就系因为咁，因为神咁美好嘅恩典而系喜乐同埋感恩。除咗咁样之外，亦都同我哋跟住嚟睇嘅第七、第八节好有关联噶噃。让我哋咧睇下呢段嘅两节嘅经文，第七、第八节咁样讲噶。其实我对你们大家有这样的想法，是理所当然的，因为我经常把你们放在心上，无论我是在捆锁之中，还是为福音作辩护、作见证。期间所得的恩典，你们都与我一同有份。我是怎样以基督耶稣的心肠切切想念你们大家，神可以为我作证。保罗呢一直都是怀着喜乐的心情为到腓立比教会去感恩。他说他有这个想法呢是最自然不过的。想法这个词是一个动词来的，意思不是单单说去想想啦，思想一下啦，这样在现代中文译本呢就译了做想念，即是说呢指出是因为彼此之间有深厚的感情而产生的挂念。事实上腓立比教会呢一直都奉献支持保罗，显出他们是很情深意重的。加上呢他们和保罗一直在奉献，他们一直呢都是在奉献上面去支持保罗啦，还有呢他们在传福音上面一直都是保罗的好伙伴来的。
後來保羅去了被人下監，在第二節那裡保羅都有提到，在第二章裡面保羅都有提到腓立比教會是差派了以巴弗提去照顧他。就算是有一些信徒他們不接納保羅，甚至是反對他又誣衊他，腓立比教會都沒有因為這樣受影響，他們一直都是支持保羅，可見保羅在他們的心目中是有多重要的地位呢。相對來說，保羅呢也都是時時都掛念他們，他們彼此之間這一份的愛，這份的情，構成了一幅很漂亮的圖畫，讓人看到彼此在主裏面彼此守望、分享和分擔的美好榜樣。他們之所以能夠這樣，也都是因為保羅是以基督的愛去愛他們，深深地樣去關懷他們。不知道大家看了最新一期的《雙月刊》未呢？在裡面呢，在馬鞍山紫堂服侍的 Ada 師母呢，她就分享了她和家喬牧師的見證。她們分享到是很多年前，他們在澳洲悉尼那裡讀神學的時候，當時他們在一間教會裡面去接受訓練，他很深深體會到主內肢體的關懷和神奇妙的供應。有一次他們在讀書的過程裡面，自己的銀行戶口已經沒什麼錢了，可能只是夠他們吃一餐飯而已，但是呢當時他們正在安排第二天呢，他們要請一班剛剛到步的留學生去他們家吃晚飯。當時他們都覺得很憂慮，怎麼呢？又沒有錢，於是呢他們就去想想，不如都去銀行打下簿看看怎麼辦。怎知道竟然在戶口裡面發現有一筆匯款給他們，原來呢他後來才發現是母會將一班弟兄姊妹支持他們的奉獻匯了過來給他們，就是因為母會的肢體去想念他們，在完全不知道他們當時的情況之下就送來了及時雨了。因為母會的守望分擔了他們的難關，又填補了他們的缺乏，亦都讓到一班新來的留學生可以分享到他們性情的款待，亦都是為到家喬牧師他們日後的牧養這一班的大學生去鋪路。現在已經過了成20年那麼久了，他們牧養的這一班大學生在真理上面成長得很穩固，有些還成為了傳道人。他們到現在都仍然保持著聯絡，每一次在一起去相聚的時候，他們的關係仍然很密切，密切到好像父母和子女一樣。這段的關係是因為福音的緣故，以致建立出彼此守望和分享分擔的情義。就好像腓立比書這裡一章七至八節一樣的圖畫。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在主里面的情究竟是怎样的呢？是君子之交淡如水啊，亦或是彼此守望，开心的时候可以一起的去分享，有困难的时候就可以互相去分担呢？我们是不是都带着共同的目标一起的去成长呢？好希望大家，好希望我們都是在主裏面建立一份彼此守望、分擔和分享的情義，讓我們都是滿有喜樂和感恩這樣的去服侍。願主都去祝福和去帶領我們。弟兄姊妹，今天的經文教導我們，我們在主裏面是一起同作主僕的，各司其職地去服侍，彼此去配搭，去傳福音，去興旺神的道。
而且呢，我们是深信就算我们遇到什么的困难，有什么的不足，神都会是包底。当我们怀抱着神给我们的使命，就必定会落在其中了。让我们一起的同心彼此守望，分享分担，带着喜乐的心一起的去服侍侍奉神啦。弟兄姊妹，我们在神的里面，既然是一同的去侍奉，既然传福音和培育信徒是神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使命，让我们就一起的去服侍。不知道在你的侍奉里面，你有什么的感动呢？你会在哪一方面去侍奉呢？让我们都低头去默想，去想一想，神在你心里面有没有什么的感动，让你是有心去参与去服侍弟兄姊妹的呢？让我们都用少少时间去思想神给你的感动啊。弟兄姊妹，三福和栽培训练今天开始招募了，鼓励大家都好好地去祈祷。如果你都有心在这两方面去侍奉的，请你都祷告，看看神带领你参加三福，亦或是栽培，亦或是参与其他的侍奉呢？让我们齐齐地去为主兴旺福音，拯救灵魂，建立生命，享受落在其中的侍奉啊。